大家好，我是大猛啊，不会跑路大猛的。最近流行这个什么达到70分就别辞职啊。咱今天以土木工程为例，然后施工单位这个基层牛马这个角色，咱代入一下子，看看能不能达到70分啊。第一条呢是月薪5000，工资准时到账10分。月薪5000，我估摸大概率都能，对吧？但是工资大概率都不能准时到账，这没问题吧？说没问题吧？所以这个10分，我觉得就能得5分啊。第二条，带薪年假不少于12天，10分。这个咱摸良心问兄弟们啊，这个确实，这个你过年放假的时候，一放1个多月，还给你开工资，这个我觉得可以啊，这个10分必须得啊。然后第三条，到点下班不强制无偿加班。这个呢，这个呢，兄弟们，这个强制啊，这个到点也下不了班啊，这个确实你得加班，这是确实。第四条呢，薪酬制度完善，这个确实大企业必须得完善，咱确实正经大企业，对吧？然后每年13薪没有啊，没有这个没有啊，兄弟们没有，这个也只能得5分啊。第5条是领导不画饼，同事好相处。这个东西呢怎么说呢？拍抖音的是不？这抖音得几十万人能看着吧？好相处，那同事之间那啥，同事这。哎呀，这把我当爷供着，那领导也不画饼，领导把我当爷供的，行，挺好，这是挺好，这10分给啊，给了。第6条，有双休，每天8小时工作制，没有双休啊，8小时工作制也保证不了啊，这咱实话实说的啊，这个咱们做游戏呢啊，各位大人们，这个看着别生气啊，这实话实说嘛，对不？没有啊，这10分1分得不了。五险一金齐全，哪怕对标准，这肯定的，这是必须齐全啊！大企业，有专业培训及较大发展空间。前一条这个10分，我觉得也就能得5分。专业培训必须有，那网课随便看。较大发展空间，这个因人而异吧。然后第9条，通勤便利，到公司路上30分钟内，那必须的。这10分给了，因为我宿舍离办公室我就一共加起来20米距离，随时需要我上战场干活补那些资料，我学1分钟就到达工作岗位就干，特近。这10分给行。第10条，可以打工1辈子，不用担心裁员。这个怎么说呢？这10分也给了，这10分给啊，因为毕竟这个牛马岗位，我估摸抢也没人抢，你也不会给你扔掉，毕竟对吧？大企业对。然后咱算下分吧，看一下算下分，兄弟们啊，算完了，总分算完了啊，一共65分啊。总结一句话，土木干不了，兄弟们啊。